好，我们开始上课。上节课讨论到固色剂啊，这个定义。所以固色剂和补益剂的所适应症候的区别，它主要针对的是气血经经的有形的一种滑脱散失，所以以固色的方法为主了。在使用当中呢，由一般是以虚为主、无邪的时候使用，这个下面呢，第一节是固表止汗。固表止汗呢，以牟利散，作为代表了。它适应的病症啊，固表止汗剂的话，适用于体虚、胃外不固，胃外不固。所以阴液不能内守导致的止汗导汗，这个牟利散这个方呢是一类方，这在治疗这个汗出啊固表止汗方面，这个方很有代表性很有代表性，它既可以用于止汗又可以用于导汗。所以学习牟利散呢，对它的形成这种机理的一个病理过程是重点之一，这是很重要的，才能体会它这个用药。这个牟利散症啊，它首先的前提往往自汗日久，体虚初期可以是气虚自汗，但用到牟利散，首先的前提它强调自汗日久。所以从短气烦倦这个表现呢，这是比较精炼的一方面病机，反映出气虚短气，因为倦怠倦怠乏力而且呢现在自汗日久，那自汗日久这个是反映出白天出汗醒了出汗的自汗特点。阴虚导汗呢，汗出夜卧尤盛，本来有自汗又有导汗因素呢，到晚上当然出汗就加重。心悸惊惕，这是一种心阴不足以后心阳失去潜藏心阴不足，阴不能含阳，心阳偏亢，这个舌淡红脉细弱，这个反应有气虚加阴血不足。阴血不足，我们只是把这个止汗导汗分解开来，根据主治分解开来看这个症状。但这个病机呢，它是一种整体的彼此影响的，怎么造成的过程呢，它一个这个发展一个变化的过程，有内在的一个病理机转。气虚止汗它是主要表胃不固，止汗日久以后呢，造成心阴的耗伤，汗为心之液心阴的耗伤，随着汗出心阴耗伤呢，心气进一步也可以受损。从这一点来说，它加重气虚，同时汗为心之液，心阴耗伤阴不足阳亢，那心阳偏亢，心阳失潜，是阴阳两者维系的这个平衡关系进一步打破，那阳不敛阴偏亢造成导汗。这个时候是由于阴不足而阳偏亢导致的汗出，那这类汗出呢往往偏于晚上出睡了出，所以这是导汗。那导汗发生后面还可以继续止汗日久又引起兼有导汗因素，那这样呢加重汗出加重汗出，白天就有汗出，入夜尤盛，到晚上因为又加导汗因素加重汗出，那耗气心气耗散，
谁的这种加重的汗出，谁的汗出呢？心阴的啊受损，那又会造成进一步的啊这个恶性循环。所以实际上啊，它这是滋汗日久是个很关键的。所以这个方在临床使用，首先它不是说啊有滋汗或者导汗时间较短，是较长。它这个病机呢有个啊气虚表虚不固的滋汗，和阴虚阳实浅长偏亢的这种导汗的病机可以同时出现啊，同时出现。所以首先这个病理机制要啊要了解了，因为从主治来看，它自汗或导汗。本科同学初学时候，他因为学诊断学的时候，把自汗导汗分得非常清楚啊，分得非常清楚。内在一个相互影响啊，气虚到阴虚相互影响的继发过程，这个呢光从主治几句话没反映出来了啊。所以实际上这里头有这种啊自汗日久以后气虚引起了阴不足啊，阴不足那心阳失潜再继发了导汗，以后可以恶性循环呢加重。这是某利散的一个病机一个过程。它作为治疗汗出就要固表啊，那作为一气固表针对了气虚不能胃外固摄，那心阴不足心阳失潜呢，心阳偏亢呢，那我们要啊一阴潜阳，一阴潜阳还继续在汗出呢，要敛阴止汗。所以这个方啊，这个方子体现了应该说呢三方面兼顾，具有收敛阴液止汗这个方法是自汗导汗都适用的，又一气固表止汗，又有呢啊一种滋阴潜阳啊，滋阴潜阳针对心阳偏亢的啊这个调节阴阳来达到治导汗。所以应该说三个方面兼顾的，这个方以毛栗为君了。毛栗在这里起两个作用，一个它可以滋阴潜阳，针对心阳失潜心阴不足，另外一个方面它有收摄止汗这个作用。所以两方面兼顾作为君药了。黄芪呢看作成药，一气十味固表治啊气虚的，针对气虚自汗特点。当然像到自汗导汗日久以后发展到这个阶段，只能说它几这三方面机制啊啊汗出很多要固摄啊，因为它基本没有外邪，纯虚无邪了，再加上呢心阳失潜偏亢要考虑，出汗呢固表啊，所以几个方面兼顾。这个黄芪呢固表止汗，用麻黄根它主要啊有止汗作用，麻黄根侧重还是一种收摄止汗啊。浮小麦是一个啊既能养心气养心阴气阴兼顾的，也有敛汗作用啊，有敛汗作用。当然我们运用一般用浮小麦呢带有收摄作用，这就是一般小麦啊生小麦啊它容易可以有疏肝作用啊，还有疏肝作用。这里一般呢用浮小麦了，当然你要啊这个
疏肝养心阴之类呢，有些现在也就用小麦啊，但习惯上服小麦呢，两汗作用好一些。这是麻黄跟服小麦作为佐药啊。这个说到麻黄根的止汗呢啊，实际上有类似结的止汗这个道理。麻黄不是说法要去结吗？因为结要止汗，所以实际上就是说可以这样看了，一个麻黄啊下面有根，每个当中有结，哎，按照全息的这种思想，局部是整体的缩影，那就是说啊，每个结内结相结相当于内结里面的根，一从整体来说，根就相当于一个大结的那个下面结的地方，所以根据那个推断，根可以止汗，结也可以止汗的了。所以为什么用麻黄过去要去结啊，用它发汗就要去结，如果说带结发汗力量和缓一些。所以牡蛎散这个方体现的在治疗汗出方面呢，应该说是三法并用啊，应该说三法，既有收固摄，收敛在固摄剂了，又有个滋阴潜阳，又有益气固表。在运用方面呢，辨证要点就体现出啊，这个首先一个汗出，治汗导汗都可以，它涉及到啊这个气的不足，气虚失固，同时心阳失潜，所以把心悸短气作为它主治方面呢一个基本根据啊，基本根据可以用于治汗，可以用于导汗。那当然在临床所见具体的病人的症候里，它可以有侧重。如果滋汗明显的啊，滋汗这个明显说明气虚程度这个较多，那黄芪用量可以大，还可以人参白术增加益气，使全方成为益气固表和啊固摄止汗相结合的。阴虚如果明显，用牡蛎滋阴潜阳，在生地芍药这个呢，可以使它这个增加益阴的作用。芦豆皮乳啊，乳道根这类呢，也有啊收摄止汗作用。牡蛎散和玉屏风散来进行比较了。玉屏风散是一种基础方啊，这是个基础方，临床也很难得，就是就单这一个方啊。所以最近到处我看贴的防治那个沸点的方，很多都用玉屏风散，这个利用它这个基础方固表防于外邪啊，它这个基础方。牡蛎散是常用方啊，常用方。玉屏风散基础方针对的一种比较单纯的基础病机，基础病机就气虚表胃不固，自汗或者反复抑郁易感外邪啊，这是气虚表胃不固是它核心。牡蛎散这个常用方呢，那涉及到气虚表胃不固啊，自汗日久以后又啊继发这种导汗产生的基本因素。导汗产生基本因素是一种阴虚阳亢，长期出汗，心阴不足，心阳失潜，心阳偏亢以后啊，造成自汗导汗并见的这种汗出，时间长，往往还量多，反复发作，病程很长，这个特点。所以它不是一个单纯的基础病机，是个复合的啊。这是因此主治啊功用就啊相差很大了。固摄剂呢包含了很多小方子，代表了气血津津滑脱散失的各种情况啊，各类物质了。第二节敛肺止咳呢，一般这个九仙散啊都把它当三类方啊。
为什么当三类方呢？有不少书里还不少的这个专家认为，临床像九仙散这类对肺啊脸肺啊只能作为一种治法和辅助治法用在里边啊。作为咳来讲，往往纯虚啊这种咳嗽很少，往往兼加外邪，或者兼外邪，或者有病理产物，尽量的不用敛肺。所以基本上立板教材放在都有止嗽散，代表一种治法，放在这个三类方，所以是不做讨论了，了解一下他这个也是收敛肺气啊，以收敛肺气止咳为主的这个一种治法。这个第三节呢，色肠固唾，这个在临床上呢，这类症候是它适用病症是属于这个脾胃，一般到虚寒脾胃阳气不足，不管泄泻痢疾都会最后都走向虚寒，形成一种肠化失禁，肠化失禁。那泄泻你不管是属于邪热下痢或者呢你邪热下痢偏热邪了，或者呢有类伤食或者寒湿造成各类泄泻，由于随着泄泻过程当中阳气阴经的耗散散失，最终都会殊途同归，走向虚寒泄泻。痢疾也这样，我们对痢疾的分类来讲，中医辨证啊，那大的来讲湿热痢最多如果热毒偏重，那当然血痢啊热毒痢啊，另外呢还有寒湿痢从阴阳分湿热痢寒湿痢两大类，但到最后日久了成为慢性痢疾的后期都是成为转向虚寒痢虚寒痢，那这个时候都会产生滑脱失禁这种常见的这种转归。所以脾胃虚寒日久脾胃虚寒泄痢日久达到肠化失禁这个阶段适合用色肠固脱的方法。当然我们说色肠固脱呢，过去叫色肠止泻由于色肠止泻这个泻这个字很难区别久泻久痢，好像都容易理解做久泻，用固脱呢往往容易误解为和那个脱症这实际上肠化失禁而已。在临床上呢，这类症整体状况并不一定很严重，反映在肠化失禁性质属于虚寒属于虚寒。所以你像四神丸这一类有些病人几年十年二十年他都可以这个，那整体的生活的影响并不是太大的，它主要反映在局部的一种肠化失禁。第一个增温养脏汤是二类方四神丸是一类方这里讨论两个方。增温养脏汤是脾肾虚寒而是以脾阳虚为主的，因为真正脾肾虚寒构成的这个临床表现来看，那肾阳虚这涉及到面更广，这里脾肾虚寒涉及到的围绕着以中焦虚寒脾胃虚寒为核心，涉及到肾五脏之伤穷秘及肾那内寒更重，而且呢由于它到滑脱失禁了到滑脱失禁这种情况一般都称为脾肾虚寒火不生土所以从临床表现呢，它
它有一组宗教虚寒的基本表现了，腹痛啊，喜温喜暗，阳虚嘛气必少也，倦怠食少啊。作为宗教虚寒症进一步发展到脾肾阳虚症，很容易像这个火不生土以后下利倾国，甚至于顽固不化啊，这类发。作为真正阳脏汤症啊，是较重的肠化失禁，它是所以说它泄力无度，有的说说的甚至于日数十行啊，就是泄力次数很多了，以至于达到泄力肠化失禁气机下陷到脱肛坠下，伴随脱肛啊。这是脾肾阳虚，以脾胃虚寒为重点啊，涉及到这个肾阳开也不足，火不生土。这是实弹胎白脉迟细实阳虚的一个一般表现。这个方从治法方面，温补脾肾和固摄摄藏固脱相结合。相比这里要讨论的两个方啊，真人养脏汤的固摄力量较强啊，较强，因为它均要用了罂粟壳，罂粟壳有较强的固摄作用，而且它这个固摄作用也能够摄藏止泻啊。除此之外啊，收摄像肺气啊、肾经啊，这里它比较广泛一个收摄作用。这个方里呢，作为君药主要摄藏止泻啊，用量也很大。这是罂粟壳了，但现代呢很多啊不主张，有些地方呢你要开这个药的还批准，因为这个不是说病程很快的，也容易造成一个上瘾，对它啊依赖性。这个就像是吃火锅一样了啊，有些火锅为什么，特别是川火锅很有名，为什么啊吃了还想吃啊。有些店呢，我们那里特别80年代出现这个现象了，有人跑到很远的一个城市，很远就到那个店里去，重庆过去这个情况突出，那里边就放点罂粟壳啊，特殊那个味道好啊，他又吃别处的，好像没这里吃的舒服，总想这里的，所以这类药不能常用了啊。摄藏固脱来说，它即使无邪时使用，也不适合久服啊。肉豆蔻、栗子这两个药作为成药呢，增强固摄作用，肉豆蔻擅长摄藏，栗子的固摄啊，它收摄的范围很广，它能够摄藏，能够敛气啊，能够摄血，也能摄精，这类配伍各方子里比较多的。所以肉豆蔻、栗子来说，肉豆蔻可以啊温脾胃，可以暖肠，有温中阳的作用，同时又摄可以温摄结合。用这个肉桂啊、人参、白术作为一组，是考虑到长期的泄泻，泄力无度，到达脾肾虚寒，那肯定呢气虚到一定程度了，所以用人参、白术、肉桂温阳益气，温阳益气。整个方从主体君药成啊，主体是固摄为主的，固摄力量很强，相应的固摄藏止泻方里，这个方呢固摄力量最强。当然针对虚损呢，人参、肉桂、白术共用啊，温阳益气，健脾，恢复脾胃功能啊。当归芍药呢，是考虑阴血不足，长期泄泻阴血肯定不足，
所以呢，体现了气血双补和人参白术啊。肉桂啊，气血阴阳兼顾。这个方里用点木香，用点木香啊。但中医配药往往这样了，以色为主，也要怕色质太过，有点木香呢啊，它能够梳理气机了。一般用这个方里较小了啊，既有止痛作用，又梳理气机，不会收涩太过。用甘草既能够增加补气作用，也能调和药性啊，调和药性作为佐使药。所以整个这个真人养脏汤呢，它的特点是以固摄为主，益气养血啊，扶正为辅的，固摄力量呢比较突出，所以标本兼顾治标为主了。这方强调它治标为主，就是说固摄力量是主要的。脾肾同治呢，因为是脾肾阳虚，肉桂能温肾阳了啊。肉豆蔻主要温是温脾阳加温摄，人参白术都是补气健脾益气，所以它是脾肾兼顾治脾为主的。标本兼顾指的摄和补的关系，脾肾同治呢，那在补的范围、温补范围内呢，是一种啊补脾为主，整个以摄为主啊，收摄药为主的，摄中于通啊，收摄补益当中摄中于通，但是尽量不是气机主治。木香它有一个啊，是全方啊，摄补而不是气机主治，有这个特点。运用当中主要用于大便滑脱不净了，腹痛呢虚寒型的，喜温喜按。这个至于舌少神疲、舌淡苔白、脉迟细、气虚阳虚的一般表现。脾肾虚寒重的，那就是微寒啊，怕冷严重，范围广，除了肉桂还可以加附子，温阳力量更强。伴随脱肛可以黄芪、生麻等同用，这也是结合了补中益气啊，啊像举元煎啊 这类的一种啊使用方法。如果泄力虽然久还是有积滞的，一般积滞明显都不宜使用，固摄太厉害。他这就说啊，湿热皆滞当然更不能用。这个摄肠固脱第二个方是四神丸。四神丸是个很有名的方了，它主治五更泻，又叫肾泻。五更泻的这个病机呢，是属于脾肾阳虚，教材一般都谈到脾肾，脾肾阳虚啊，以肾阳虚为主，这侧重要肾阳虚为主，因为它有个五更泄泻这个特征。而这个方啊，有些从它用药看呢，还有从一天啊这个黎明当中的阳气特点，涉及到肝啊，涉及到肝，所以才用五茱萸了。所以它的虚寒呢，既是脾肾阳虚，也涉及到肝肾虚寒，也涉及到肝肾虚寒。那为什么五更泄泻了？一般机理认为呢，作为这个阳气萌动生发，应该是丑时，子丑寅卯丑时，阴寒肾啊，从理论上讲推算应该是子时了，但实际上呢，属于北半球最冷的时候，阴寒最内盛的时候是丑时，子丑寅卯丑时，相当于我们黎明前那段时间，这时候阴寒最盛。哎，阴极而阳复啊，阴寒最盛的时候正是阳气啊，少阳之气要开始的时候。那本来呢应该说是啊
少阳，少阳之气生发，肝气萌动，啊，肝气萌动。由于阴寒内盛，啊，这个时候呢，肝气啊，不能这个正常，这个按一天的，一天相当于一年了啊，正常这种生发萌动，阴寒到时候极盛，开始可以有微微腹痛。哎，随着要生发的开始，啊，那就感觉要泄泻。这种泄泻可以隐隐轻度隐隐作痛开始泄泻，所以它和这个肝肾关系啊，阴极阴寒最盛了，啊，正常情况下肝气少阳生发嘛，但这个时候的生发。啊，由于肝肾虚寒，肝也啊受到虚寒影响，萌动乏力，所以有些医家认为啊，阴寒这种啊这个肠道阴寒之物啊停滞呢不痛，微微有点痛，等到肝的萌动啊，它会产生啊疏泄啊，造成这个大便泄泻。它伴随的啊，五更泄泻，往往呢腰酸肢冷，一般的阳气不足情况，腹痛喜温，脉沉迟无力，来反映出肾阳不足。而且到啊丑时这个时候的啊这个泄泻，反映出开始有肝的萌动，但受阴寒的影响。脾虚湿蕴时，平时又食不消化。不适饮食，神疲乏力，舌淡苔薄白，啊，这是反映脾虚，所以加起来这个脾肾阳虚，以肾阳不足为主的。所以对五更泻的机理呢，这个很多方论里都涉及到，啊，有的谈呢，那就是脾肾特别肾阳，到五更阴寒特别盛，啊，那这个时候要泄泻。阴寒内盛，它为什么五更呢？啊，它就啊，阴寒内盛这些，这个浊阴啊，蓄在肠道，它不一定五更正好这个时候就动，这个时候是少阳生发开始的时候，所以往往这个时候开始有腹痛泄泻，所以有很多这样认为了，啊。我们一般教材里这个问题肝没涉及到，像方剂学，就是高阶丛书方剂学里涉及到肝，提到肝的这个虚寒，不但脾肾虚寒，而且肝肾也虚寒。少阳生发萌动对着泻的关系呢，这个有一些方论里涉及到，啊，但总之呢，肝脾肾三脏作为虚寒来讲是共同的。啊，共同的。因此治法方面呢，就要涉及到脾肾为主，照顾到啊少阳生发啊，这是他选药的一个根据了。这掌方功用体现在温肾暖脾，脾肾同治，色常止泻。这色常一般固常啊，收摄力量并不大，以温为主，全方不像前面的蒸任养当汤以色为主，说温脾肾啊是温肾为主的，所以这个方里君药成药补骨质肉豆蔻结合，体现出补骨质的温肾和肉豆蔻的温脾色肠相结合，温脾色肠相结合，这两个呢叫二神丸。四神丸实际上二神丸和五味子散啊相合了，补骨子和肉豆蔻温脾肾色肠止泻啊，最早是个基础方式，是脾肾阳虚泄泻，就是一般脾肾阳虚泄泻。吴茱萸和五味子呢叫五味子散，过去就用这两味药治疗五更泻。五味子散是在四神丸之前用来
治疗五更泻的，吴茱萸能够温肝肾，那肝经肾经也入胃经了，那温肝肾啊，这个又能够疏肝，又能疏肝，那用在这里什么道理呢？不过是骆驼口好解释，吴茱萸在这里方解当中啊，往往是个疑点。应该说呢，它本身那个温肝肾虚寒啊，同时啊，吴茱萸的疏肝能够使得肝木啊不克发脾土，它也腹痛啊，肝肾虚寒，脾肾虚寒，那脾阳一虚啊，运化无力呢，那容易造成肝脾不和，肝木趁虚要克发脾土，疏肝啊，使它不克发脾土，有这个作用，再加上呢，它是可以有温里驱寒作用的，啊，温里驱寒作用，疏肝实际上也反映一种帮助少阳的生发，有助于脾的生清，帮助少阳生发，有助于脾的生清，啊，那从肝脾的角度上。啊，生清的角度上帮助治疗这个久泻啊，帮助治疗这个久泻。五味子呢有收摄作用，收敛有摄藏作用啊，所以这个方四神丸针对了五根啊泄泻这种时间特点反映的啊脾肾阳虚，特别肾阳虚啊这个特点。运用的补肾为主，结合了摄藏，这是这个方一个啊特点。这方用法上呢，因为四神丸加姜枣啊，姜枣同煎，用枣肉为丸，它是把姜枣啊单独煮，煮到水要干了，把枣子取出，枣肉。作为复形剂，枣肉里有姜的成分了，啊，把这个四个药做成丸药，是这样服用。在服法方面要注意呢，临睡前服，那这比也是一个保证疗效一个要求，不是像其他你平啊泄泻可以其他时候，啊，你这个好像饭前服啊。那使得它作用下部，不是这个。临睡前服，认为啊，用代言汤嘛，当然是为了引导入肾了。考虑本来阴寒内盛啊，一路临睡前吃那个药，可以保持一夜中间了，啊，持续发挥这个温脾肾止泻作用。近些年人们做过临床观察，啊，这个观察挺细致了。用四神丸和四君子汤结合用，怎么结合用呢？临睡前吃四神丸，早上起来吃四君子汤，就这两个药啊，两张方，这是一个啊治疗重点观察的组。还有一个对照组，对照组的干脆就把四神丸四君子汤合在一块熬，作为一副药，一日三次，就不要求你规定时间，你早上或者是临睡前。还结果呢，从临床观察疗效和相应的自觉症状和相应一些观察指标啊，和四君子汤早上服，四神丸临睡前服，这组效果也明显的好，还有统计学的意义啊，这个人们专门观察这个了。所以古人所讲临睡时服啊，有它的一定道理。尽管那个时候解释，当然一个晚上这个本来阴寒内盛，这温脾肾方可以吃了以后保持一个晚上的效果好啊，过去这样解释，这是服法当中要注意。真正养脏汤与四神丸功效比较呢，
真人仰仗汤以固摄为主，兼以温补脾肾，兼以温补脾肾。而且温补脾肾里，它是一个脾肾阳虚以脾为主的，脾阳虚为主，所以它是兼以温补脾肾，立足于温脾为主，温补脾阳为主。四神丸呢，是以温为主，摄肠为次的，所以它主要是温肾为主，兼以暖脾摄肠。在温方面啊，温补方面是考虑的肾为主，温摄方面呢也是温为主。那这两个都有摄肠止泻作用，都是治疗慢性的啊这个久痢久泻或者是久泻啊，但是从治法角度呢有这个差别。在运用方面，主要用五更泻泻啊，当然运用是要根据阳虚的程度啊，可以结合理中丸或者结合附子肉桂，就是脾肾阳虚程度，它是温肾阳为主啊，补过子，也可以阳虚重，当然附子肉桂选择运用了啊，或者呢增加理中丸呢，就脾肾温脾肾力量都大一些啊，这个可以作为一个治五更泻的一个基础方啊，五更泻的一个基础方。摄肠固脱啊，以这两个方案为代表，就讲到这里了啊。这个至于后面摄精子、以固崩子代呢，我们下一次接着再讨论。